像我看红姐下面很多留言就说，有些女生会说为什么凭什么她可以？对啊，你要想的是为什么你不行？对啊，对不对？是你推掉这些人的。对，我觉得啦，搞不好有一部分的原因是因为这样。因为我看那些女生有些也是长得蛮正的。对啊，就是留言那些女生啊。就是因为她长得正，所以她才怀疑嘛。对啊，如果她今天跟红姐一样丑，她可能就不用怀疑啦。可是她就长得很漂亮，她才觉得说啊，为什么红姐可以这样啊？我为什么我不行？干，我跟你讲，你这些女的哦，你一定知道你为什么不行啦。对啊，对啊，你会不知道？你就是那些条件，你把它排除在外了，一定是某一些条件不到你的标准。对啊，所以你就被你排除在外，就是这样子啊。对啊，所以你一定知道为什么还在那边干被定期说我们为什么他可以干？你应该想的是为什么你不行？